的事情说3遍，我们是新风系统生产厂家，今天带大家去看一款柜机。我们这款柜机用于装修后的各个场所，它可以24小时循环室内空气，而且立柜式，不受吊顶影响，可以安装在所需要的任何地方。其次是它的静音设计，风道设计科学合理，低阻低噪。6级风量可调，严密契合不同的空间以及不同的需要。4.3寸彩屏触控，背出风和侧出风多种安装选择。日本质朴直流无刷电机，10万小时超长寿命。触摸按键和 APP 远程控制，超强净化过滤系统，能量回收。老板们还在找新风系统的生产厂家，就不要错过了，记得点赞收藏一下哦。